为什么阿拉斯加的捕蟹行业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危险的职业之一？这正是捕捞阿拉斯加帝王蟹的真实场景。让我们跟随渔船前往白令海，看这些勇敢的渔民是如何捕蟹的。由于俄罗斯在今年的配额规定变化，帝王蟹的价格达到了创纪录的每公斤30美元，每艘船都希望借此机会赚取更多的钱。此时，一场风速达到每小时1530公里的暴风雨正从日本海向白令海逼近。美国的渔船队收到了通知，这场暴风雨将席卷整个捕捞区域，浪潮可能高达5层楼，船只不得不选择返回港口以避开风暴。但由于帝王蟹的价格过于昂贵，渔民们决定面对这场暴风。此刻，33米长的传奇号船正处于暴风的东侧，剧烈摇摆，被巨浪冲击，连专业的渔民都晕头转向，呕吐不止。但船长仍然坚决继续工作。传奇号船只刚完成72吨，配额中的12吨，他们必须在返回港口之前捕到剩下的帝王蟹。在狂风巨浪中，传奇号船只到达了预设的捕蟹位置，并开始根据船长的指令拉网。渔民们把钩子扔入水中，卷扬机快速转动，捕蟹网被拉了起来，场面令人惊叹。他们开始对捕获的帝王蟹进行分类，第一网就捕到了70只蟹，随后的每一网也都满是帝王蟹，有些网甚至捕到90只，带来了5万美元的收入。此时，所有船员都沉浸在丰收的喜悦中，似乎忘记了他们正在风暴中工作。突然，一个9米高的巨浪涌来，让所有船员失去了平衡。新来的托尼被浪打倒在甲板上，导致手指骨折，无法继续工作。但捕蟹的工作不能停止，船只仅装满了一半所需的蟹，卷扬机仍在转动，船只继续向北航行98公里。长达44米的南风号也在暴风的东北方向。此时，老海盗哈里已启动隐身模式，正用鬼网在传奇号的捕捞区域捕蟹，但这些网几乎没捕到多少蟹，似乎老天也不帮他。老海盗哈里遇到了许多困难，决定收回所有的捕蟹网。在强风的影响下，220个捕蟹网被转移到了其他区域。当渔民们在收网时，哈里的隐身无线电系统突然接收到西船长的间歇性声音。西船长正在与西南方向的其他船长沟通，决定返回港口以避开风暴。哈里窃听了整个对话，立即在收回所有捕蟹网后，冲向西船长的区域，想要捕捞西船长留下的帝王蟹。出乎意料的是，一波巨浪带来了15万升海水，攻击传奇号船。幸运的是，船长及时发出了警报，没有渔民受伤。接连不断的巨浪不断冲击着传奇号，渔民们在风暴中拉起了80个捕蟹网，大家开始感到疲惫，非常容易发生事故。在船上工作时，渔民们无法避免巨浪，此时船长的角色尤为重要。船长必须时刻关注波浪，并及时通知船员避开。如果没有及时通知，轻则受伤，重则可能掉下海而丧命。每个拉起的捕蟹网里都满是帝王蟹，平均每个网中有40只。尽管在暴风中，他们仍继续捕蟹，只需再捕到4.5吨便可填满船舱。以这样的速度，他们很快就会填满船舱，并能在港口以好价钱出售。此时，传奇号在捕蟹数量上遥遥领先，而南风号还未出港，因为他们没有找到足够的船员。经过320公里的航行，南风号抵达了暴风的西南方向，正好是西船长放蟹网的地方。老海盗哈里窃听到了这个信息，并知道西船长为了避开风暴而返回港口，因此利用这个机会在该区域放下了捕蟹网。南风号立即开始在距离风暴121公里的地方放网。在科内利亚玛丽号上，无线电响起，传来暴风导致70人遇难的消息。尽管如此，年轻的船长 K 和 Joss 仍决定进入暴风的中心，他们在暴风的区域放下了捕蟹网。但是上次没有及时收获，就出现了机械故障，不得不返回港口修理，仅完成了32吨配额中的1吨。他们决定面对暴风，科内利亚玛丽号经历风浪驶向捕捞地点，开始工作。船员们在拉起已经浸泡在海里的捕蟹网时，都在祈祷。当他们看到第一网有42只帝王蟹时，大家都非常兴奋。分类桌上，肥美的帝王蟹装满了。接下来的每个网均有超过40只，每个网都能带来超过2万美元的收益。看到如此多的帝王蟹，船员们更加努力工作，从夜间工作到清晨。突然，一个12米高的巨浪涌来，让船立刻倾斜，船员们浑身湿透，但没有人抱怨。一名新来的女船员非常勇敢，尽管是第一次出海，遇到恶劣天气，她仍然没有害怕，并继续微笑着工作。这可能正是金钱的力量。暴风在西南方向288公里处，南风号正在捕捞他们从西船长那里偷听来的区域。
老海盗哈里抓住了关于西船长及其他船只分享消息的机会，在这个盛产帝王蟹的区域进行捕捞，这使得哈里能够获得一笔可观的收入。而此时西船长正在港口装货，完全不知道这一切。对阿拉斯加的捕蟹人来说，这只是日常工作。捕捞帝王蟹的第16天已经过去了，至今只有传奇号和西船号回到港口上交了货。在面对风暴的捕捞之中，传奇号成功捕到了29吨帝王蟹，价格为每公斤196.8美元，带来了丰厚的利润。为了赶超俄罗斯，传奇号决定增加来自著名捕蟹船的捕蟹网，并迅速返回捕捞区。时间就是金钱，为了节省2到3天的航程，船长杰克决定选择一条著名的危险捷径，经过 PHP 海峡。这意味着他们必须经过一条由浮标标记的蜿蜒水路，长达6.4公里，潮水和流速不断变化，水下岩石可能会让船只搁浅。如果不小心或遇到意外，将威胁到船只和船员的安全。在缆船和捕蟹网的总重达到318吨的情况下，传奇号船在水位推至4 pH 时会沉得更深。选择通过 PHP 海峡是一个极其危险的决定，一旦搁浅就会面临巨大的危险。拥有38年航海经验的西船长时刻提醒船员们要对 PHP 海峡保持尊重。他专注地慢慢向前行驶，在离港口185公里的西北方向。经过35年重新回到捕蟹行业，船长斯科特频繁遇到困难。每当拉起捕蟹网时，通常只有3只帝王蟹。每次拉起，船上都对斯科特指责，如果他不快点找到线，完成配额，斯科特将不得不告别这个行业。通过观察，他意识到女巫号还未离开东南位置，直觉告诉他那里有帝王蟹。不过7年前，他和 Kiss 发生过冲突，已久未联系。东南方向333公里的地方，女巫号正经历着丰收，受暴风影响。Kiss 船长决定不在暴风中工作，等暴风过去后，捕捞的帝王蟹就会铺天盖地。斯科特决定放低身段，请求 Kiss 的帮助，但 Kiss 当面拒绝。斯科特怒火中烧，将手机扔在地上。大家都不愿意别人插手自己的捕蟹生意，何况两人曾有过争执。如今斯科特只抓到很少的帝王蟹，眼看着即将用尽，他决定继续前往 Kiss 工作的地方。与此同时，在西湾外的海面上，为了追赶俄罗斯，传奇号已在 PHP 海峡搁浅。在强大的潮汐下，在一波33厘米的浪下，家人们终于逃脱了危险。PHP 确实是个危险的地方。逃脱危险后，传奇号直接驶向离岸168公里的东北海域。女巫号在这里发现了一个幸运的区域，每次拉起网都是满满的帝王蟹，每个网甚至有多达87只。Kiss 船长正在疯狂捕捞他专属的新的帝王蟹，而此时海岸运号也向这个区域进发，但斯科特却对此完全不理，心里只有捕捞的想法。他命令船员直接放网。尽管在某些非正式规定下，他们在同一区域工作，但这仍取决于各自的选择。此时，女巫号发现了斯科特并发出了警报，但斯科特仍继续放网，认为抓到帝王蟹才是最重要的，继续按自己的方式进行。当他们行驶到西北198公里的地方，因解雇2名船员并需要找人替代，加上暴风影响，海底的船只下沉到其他船只的底下。海生船在更换了一半的船员后，船员之间的配合尚未形成，放下第一批网耗费了半天时间。海生号以18吨的帝王蟹尚未捕到一只。290公里的东北方向，传奇号返回了金海湾来捕捞浮出水面的帝王蟹，发现那里已经有4艘其他渔船在作业，捕获96只帝王蟹，使得航程变得缓慢，这可能会让其他船只捕捞完毕。因此，他们决定改变计划，放掉他们带来的所有蟹，然后捕捞已经漂浮在海上的蟹。往西98公里，由于起航缓慢，船长比尔需要捕捉另外4.5吨的蟹，以加入创纪录的捕捞。海生号拉起第一网，但却是空的。第一网决定了整个批次的数量，后来的网也都空空如也。此时新来的俄罗斯船员不断抱怨。在失败后，船长比尔决定返回之前的东海域。此时，海岸运号在之前与 Kiss 争夺的区域做好了捕捞准备，大家都非常兴奋，因为之前海岸运号拉起的网都是空的。当这些网被拉起时，一切看起来都很美好，这是一种好兆头。大而肥的帝王蟹让船员们高兴地欢呼。斯科特决定加快放网的速度，抢夺帝王蟹，迅速向女巫号靠近。他挡住了 Kiss 船长的放网轨迹。Kiss 也不是个好欺负的人，看到这种情况，他们也加快了速度。女巫号和海岸运号正在为此区域展开一场激烈的竞争。这场危险的比赛已经开始。在快速行进中， Kiss 船长决定退回，避免2艘船相撞。关于斯科特的行为不明朗， Kiss 表示
他们宁愿失去所有的蟹，甚至宁愿承受损失，也不愿意为了无谓的贪婪让他人失去生命。视频最后不要忘记点赞、转发和关注，咱们下一期视频再见。